有采访外汇资讯，外国投资者正把注意力集中在医疗保健和消费类股上。同时在中国股市遭遇2万亿美元市值蒸发后，他们纷纷抛出一些老的热门股。对通过与香港的交易往来进行投资的外国人来说，受到中国日益壮大的中产阶级影响的企业，以及能够抵御贸易争端的外部动荡的企业，是他们的热门选择。白酒生产商贵州茅台有限公司、大族激光科技产业集团股份有限公司和江苏恒瑞医药有限公司等需求旺盛，格力电器有限公司和上海国际机场有限公司则已经失宠。自1月份触及2年多的高点以来，中国股市一直在下滑，因投资者担心中国遏制杠杆及其对流动性的影响，以及企业违约日益加剧的经济放缓和中美之间的贸易争端及技术投资障碍。沪深300指数从1月24日的高点下跌了 21%， 包括茅台在内的消费必需品分项指数在同期表现第三，尽管也下跌了 13%。 医疗保健行业是一个亮点，上涨了 9.8%， 江苏恒瑞以 21% 的涨幅领先。摩根大通资产管理公司 JP Morgan Asset Management 驻香港的首席市场策略师谭辉 Tai Hui 表示，医疗保健类股的优异表现反映出中国中产阶级越来越希望获得更好的医疗保险，而生活水平的稳步提高提振了消费类股。新股票中的最大卖出星，根据香港交易所的数据，外国投资者通过互联互通机制持有格力电器的比例已从1月份的 9.1% 降至 7.9%。 4 月底当这家家用电器制造商11年来首次放弃帕西时，该股持有比例跌至 6.7% 的低位。法国巴黎银行的蒙雷尔表示，此次抛售反映出投资者对中国房地产市场的担忧。驻新加坡首席执行官柯瑞恩彭 KRANIPMG 上个月写道，不断升级的贸易争端越来越有可能促使中国限制赴美旅游，新外资正在寻找股票星。自1月份以来，国际投资者竟买入了120亿元人民币的茅台股票，不过这家全球市值最高的酿酒商的股价自那以来已下跌 5%。外资持有的贵州茅台和五粮液的股价均接近至少15个月的高位。新一个新的最爱星在深圳上市的大族激光正在迅速成为外国投资者眼中最受欢迎的股票之一。外国投资者将其持股比例从1月份的 5% 提升至 11% 以上。这是深圳上市公司中涨幅最大的。台北永丰金证券投资信托基金的基金经理吕博树Hiroki L 表示，这家激光产品制造商吸引了投资者，因为中国工业可能会使用更多的激光技术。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